月二十五日，45岁的小陶虹独自现身机场，一脸迷茫的找休息室，暴露路痴属性。陶虹身穿灰色素裙，搭配哈达，气质清新动人，十足文艺女神范。陶虹1972年1月15日出生于江苏无锡，中国影视女演员，原国家花样游泳队运动员，全运会冠军，世界杯集体第五名。陶虹是那种一见就让人喜欢、亲和力很强的女演员。陶虹长得很精致，典型的瓜子脸，饱满的额头，迷离的大眼睛，翘翘的鼻子。泳池内片场上，陶虹的敬业可圈可点。十几年来，她以特有的可爱笑容、扎实质朴的演技和开朗平和的心态，赢得了千万观众的心。陶虹迷人的笑容和深陷的酒窝，令很多观众都难以忘怀。陶虹能够把人物演得扎实又深刻，有一线花旦的实力，却没有一线花旦的野心。也正因为如此，才造就了今天的陶虹。大家还记得《春光灿烂猪八戒》里娇小可人的小龙女吗？